文风，摇滚，混乐，摇滚，四龙顶冠。杨武金为有剑，哦，一天一剑，一雄之招，一地金波，见证一关一路。从何得知？我从来未在我人之前同样的逆天一剑。哼，杀了你，你尸体就会烧掉。哦，无限恨，必须忍恨。不努力的力气，此招非同一般。当兵兵将金光。关修天一败涂地，哈！关修天有铁在你意料之中。这就是真正的杨之剑。中华风雨有得，不会明天是风雨。王岁数哦，武汉巡将孙勇一剑，渡过金巴，速迎江中巡将孙勇是破军衔。这边剑将披来武功，一时难逢千军剑威。李天云，我必何以无力？这口剑，此时天窗一边，一片铁石石剑夜空，夜魂涌动，如影轻若，似一东汉剑。气氛不对，你说。随即，一兵之王破门而出，正是一道恢宏之刀。刀光压境，一代之物为之溃散。恢宏刀剑弄到两朝阵营，东雄敢不用幻修天必秒之来。冠秋天及时应变，剑指转，再现三尊空心剑，元素林英龙。同时剑云如雷，红流剑剑刃再红顶环，红流受天。赵天红牛，李莹一刀击出，万数之将，攻红刀威。三将作势高劲，山河平斗，天坤惊动。这是你最后一场胜利。我灰心，据我所知，未见一人威武金力，能量宗师气度，比野雕车阵营。行玉剑，好，正是伊。此局惊天入室了。